好，我们看看第11题哦，打靶的考题啊，那这个是最典型的哦，写到了哦，就是最典型的独立事件，因为你前面打出去的跟后面打出去的彼此之间没有关联性的，所以它是属于独立事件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看这题目哦，他说甲乙2个人去打鸟，这个命中率是1/5跟1/4，所以他说射程里面呢有一只小鸟，各对这鸟呢击发2发子弹，那互不影响子弹的关系。第一个条题说甲没有被射中的几率是多少？那很明显代表什么意思？代表第一发甲没中，然后呢，第二发呢甲也没中，然后第三那个乙呢，乙打过去的时候呢也没中，丙呢，对不起，第二发呢乙也没中，对不对？那我先问你个问题哦，甲没中的几率这个不难，就是直接就4/5乘以4/5嘛。现在问题来了，后面是要用加还是要用乘的？第一个问题哦，它会不会去影响到甲的后面？我的意思说，甲的那个是否有没有打中那个鸟，跟那个后面乙会不会有关联性？是没有关联性没有错，但问题是说，甲不管有没有击中，乙都有可能会中，也可能不中，对不对？所以你不要用乘法才算，要用的是乘法原理，你不能用加法，听懂我的意思吗？哦，因为有它不见得会没有后面的乙嘛，所以要用的是乘法，所以乙没中的几率呢，就是3/4乘以3/4，会了好，所以答案出来，答案就等于约分就等于25/9。OK， 好，所以答案算出来，第一答案就25/9。这个我想这个不难。然后呢，所以第3题我们就直接讲好不好？如果题目是问你鸟被射中的几率多少，鸟被射中的几率。怎么写？就很简单了，就直接用全部扣掉25/9就好了，所以答案就25/16。哦，所以你们那个讲义题目就可以写这个答案了。会啦哦，那你可不可以用那个原来的那种正面的那个想法？可以，可是这就很讨厌了。为什么？因为第一发中，第二发会不会中啊？这个很好玩哦。我先问你个问题：如果第一发甲发过去中了，那第二发嘞？这个，因为我们先讲一下，我们如果从现实面来讲的话，第一发中了，干嘛要打第二发？因为中了它就掉下去了啊。可是我们先讲是假设我不考虑哦，第一发中了，有没有看第一发中？第一发不管有没有中，我都发出去，那就有可能也就是那只两个你去中2发，他就很可怜。然后不是还没讲完是，然后乙也不知道甲发出去到底有没有中。我们假设说那个鸟呢被击中之后呢还继续飞，然后乙又发出去2发，就发出去，然后呢，也就是说那只鸟最后可能它会连中几发，连中4发。可是问题来了，有可能我的意思说，以这个题目来讲的话，有可能是甲，那只鸟呢，甲中了第一发，第二发逃过去了。哦，虽然我们刚才讲开玩笑，但是事实上你要考虑的情形就变得非常多种，就是你考虑说到底是第一发中还是第二发中，还有乙呢到底是第一发中还是第二发中，因为有可能2发都中嘛，有可能只中1发嘛，也有可能是甲没中，但是是乙中的。所以我说，如果你从正面去想的话，就变得难度很高。可是如果你用全部去扣掉都没中的，那就简单多了，因为就把其他东西就全部拿到另外一边去了。这样听懂我讲的意思然后，所以以这个题目讲，我就不建议你用正面的想法去想，懂我讲意思啊？所以第一项就很简单了，你其实要用第一项这一题的第3题，鸟被射中的几率要用前面第一个方法去算比较好，哦，就用全部扣掉都没有被射中的比较好。会啦哦，因为到底第几发中我不知道嘛。好，那第2题的话是，如果鸟刚好掐中那个一弹的话，那请问你几个？来吧，这个不好意思，我就必须要做一下那个叫什么东西资料整理。好，甲乙乙恰中一弹，所以有可能是第一发中，第二发没中，对不对？然后有可能是第一发没中，第二发甲中了，然后呢乙没中，还有可能是甲都没中，是乙中了。还有可能是前3发没中，最后一发中，总共这4种情形嘛。因为他说恰中一弹，所以我只能有一个地方是圈圈的而已，听懂吗？那你如果疑问说老师干嘛写前面2个？因为前面甲中啊，我们不是只要讨论是乙中就好了吗？因为这个题目其实是什么东西？它还是有条件激励嘛，就是说
蚁先中，不是那只鸟先中一蛋，然后呢这一蛋里面呢又是蚁的几率，听懂吗？所以你要把这个地方所有可能性把它全部算出来，所以这个的话，这个甲中的几率是不是1/5？然后第二发没中的话呢，就是4/5。然后这里呢就一样意思，对不对？就乘以3/4，听懂我讲的意思吗？然后第二发的话呢，就变成了4/5乘以1/5，一样乘以4/3乘以4/3。然后这个的话呢是甲的两发都没中，所以是1/5乘以1/5，再乘上这个乙中的话是，乙没中，乙中了，对不起，乙中是1/4，没中是3/4。啊，这边也是一样，就1/5乘以1/5乘以3/4乘以1/4。好，你不是会有4个结果吗？这4个结果加起来就叫做分母，条件几率里面的分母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答案呢就等于，不好意思，这个赶快快速的帮你看一下。一个是400/36，还有48。中的几率嘛，1/5啊。不是，最下面那个。这个边吗？还是这个？就前面2发甲都没中。哦，4/5才对，对 ，sorry， 这两个应该4/5才对。好，那这边应该是400/36，然后这边呢是400/48，400/48。OK， 好，所以呢，我们开始看一下啦，来吧，答案。鸟恰中一蛋，而且是以自动的几率，所以答案多少？答案就是应该这样子写啦，就是说恰中一蛋，对不起，写错了，应该是以中，然后去除什么恰中一蛋的几率。好，所以分母的部分呢，就是这4个相加，对不对？所以就是400/，偷懒好不好？就写36加36加48加48。分之400分多少？来，乙中的几率是谁？乙中的几率是这2个，对不对？所以是48加48。会了哦，所以答案就等于，这个应该看起来是多少？就应该是84乘以2，168/96，然后约一下吧，约的结果就等于4/7。OK，这是你的答案，会了哈。好，这里把它写上去。